啊，这个没关系，这才问一句而已哦。你知道上次那2个那个，我已经这个有时间嘛，我现在有时间 OK。他腋下的腰带嘛，你知道吗？光好大哦！哎，不要，今天会有风雪。那今天高速公路有非常啊，这么那个。哦，你要照那个人啊？你说像这种情景在台湾不是很多吗？只是不是下雪是下雨。那个我们办公室大楼就很多了。身上是湿的，但是他们身上是白的。哦，这样子，对，所以我就插在下雪。那个人在抢镜头。结果他就把我问什么呢？他说那个东西是什么？我说腰带。他说那做什么用的？因为我在讲做什么用的，什么颜色？哦，放在哪里？我说你去看看就好了啦。我就想生气说，你去看看就好，你问那么多干什么？有没有就跟我讲就好了。你要开始贝壳给他。不啦，这是讲日本人哦。做同学我可能是讲，我跟错团你也根本我古摸的吼，因为被日本所影响了。日本真的，他们有时候你跟他做事情哦，六花界哈，真的很吹毛求疵的。哎，我讲几个好笑的事情。